呢，看以后后背来桥啊吼，俩下的名係乜嘢呢？俩下的名係卓兰大桥，落条板呢係联络东市到卓兰呐吼，叫做兰市大桥。俩片呢这卓兰呐吼，卓兰乜嘢进度呢？你看葡萄，还有后背嘅水梨，係水果王国，都对俩片。下片在后巴呢，这些矮人大安溪啊，这些矮人卓兰跟东市的一个交界河。故说呢，你看那边爱山沟溪呢，这些董事呢，根本从古高多前的故事呢，是在第一度啊吼，一条细细条的骨头哦，要加落去冒险一下。20从古高多前，爱烧鸡的骨头非常的贴切。佢一條被苗栗大蘭去到台中東市一條千重要嘅聯絡道路，不過呢，也係啥千多年第一期嘅純菜。我哋見到一位大蘭嘅菜地鄉親，聽講家名呢，就是行過一條骨頭哦。你有熟悉了到邊嘅骨頭嗎？哦，這條路都係馬連後路咧，本上嘅骨頭，從大蘭行東市。本上嘅人，我休息嘅時，我讀書嘅時，攏我行呢條路，因為本上冇巴士啊。哦，冇巴士啊，吼，故說那條步道啊，吼，對落條擺、青松腰、落條擺啊，吼，行平路啊，去卓蘭到東市啊，吼，還滿到4點鐘，係嘛？講安尼彎哦4點鐘。4點鐘啊，吼，還有咧，我喺萬澳街行過去、騎過去，2點鐘。上架下架，上架下架，唔係真神奇嘅事情啊！吼，那兩下做得去騎古道嘛？先拖入大峽谷，入大峽谷的行程都係講，本上9年一鐵通的是地形隆起，很特殊的一個景點。地方，先來看了，7站一匹馬鞍架。哇，觀眾朋友，看架落去了哦！來，下，哈哈，好。俺哋咧去練提防這大安溪的河床啊，哈！大安溪是在講孕育卓蘭啊，它真正的也卓蘭之母。咱大蘭本身所有的水果、農產品，攏會過了條大安溪，因為它最清澈，它完全沒有污染，上面沒有什麼發電廠啦、乜嘢攏冇，水嘅清澈度、清強力。我細漢的時候，我同學啊就2-3隻牛，真乖哦，攏拖你啊牛拖迄啦。啊，那跳都拿個石頭，拖個太石頭的後背，搭隻牛，個牛都飆的是，個正經個清清哦，唔看到，啊個看見個驚慌失措的，我睇到名都牛個，我個牛的皮安粗啊，這個我個都牛。你很調皮呢，那直接還有丟牛，小時候是頑皮的孩子。哦，你當威獸啊，因為這個後巴地度啊，吼，牽到個自然的生態，不說小時候就留個自然，哎呦，教起。嘿啦，哇，啊無就拖你吼，樹神啦，了水啦，中午啦，中午誒。我哋見本日愛燒嘅骨頭，就係馬連澳骨頭，菜地人呢都喊佢做萬澳架。咁呢個帶我哋來到呢個原因呢，係因為萬澳架穿過泰安海嘅河壩，也就係亞下嘅泰峽谷所在嘅位所。後排對大蘭去到東市，行平路來到呢個後呢，去行過泰安海。嗰位泰安海呢，行去溪一粒山呢，就到得來到東市哦。小朋友想要上自然課的話，來到那邊，倆位置前後嚟啦，係嘛？錯，了到大峽谷，哇，最險峻的地方就是在這裡，很深哦。對，哦，都下切暗湧啊。你本上921嘅時，雙坡就切到啊啦，攏切落來，啊切落來就日積月累之下，所有的石頭都按你慢慢流，沖刷都在那裡。哇，所以這大自然實在很可怕。一片山脈本上攏嘛有樹有草啊，你看。啊，經過風災嘛，咁你慢慢充實落來。山壁後就清清楚啦。你看凍溝、青凍溝呢，這些有個植物，哦，然後一層一層，哎呦，行下來啊，吼。青帶呢，這些矮呢青鋼的沙條啊，吼，個山壁，吼，還有矮呢個大峽谷呢，真久以前呢，係窮下的，哦，故說921地震以後，土地哎呦隆起來，哦，還有個風柴啊、太水啊，吼，沖刷，然後給表皮的角質啊，慢慢沖刷掉。地表啊，後台灣最原始的風貌是在那邊的。錯，哎呦，共有好啊。正確。哎，做在當地理老師啊。可以。
哇，很厉害啊！那座山有一个很特殊的山的名字叫做吊神山。那命又蛮累啊！日本上日治时代真像很不幸服侍人世界的神明，见到7只拔神明拔到双拜，啊，头用树把神明吊起来，啊，我拜是容易不礼拜，啊，做到吊神山。我在有一在个信仰文化的故事在底背了，可能老眼的骨头有关系咯。就跟马莲凹路一定有关系。哇，观众朋友，同俺去发现一下，来去啊！好，好，来，哪边行啊？7只。连满2条路无通啊，这条路无通了啊！对啊，哥，你讲无通啊？哎，这条路连满重排了喂，甲平常就路啦，这是古道啊，讲不拢唔得。好啦，古道变的啦。所以讲，因此得敢若用老人家的记忆来论述那条古道。没错啦，俺们讲嘅万欧家骨头啊吼，你看是大胆 KV 啦吼，还有韩国的很多鸦片啦吼，是团体的。错吧？吼，反国嘅那在爱山啦吼，高一这个董事啦吼，团都鸦片啊吼。难怪啊，这还个无人敌的啦，因为无人行嘛，系嘛？错都无法度行啊。系啊，大胆这边很有，很有一条，各条路很有，很保存嘿，好保存的哦。你下俺哋去考察一下。好，你们干什么？好，没问题，来。也是我哋破案多时以来，第一摆以前伫地图当中增建小石铁嘅古土。民国88年嘅9年嘅铁桶，造成泰安海大约1公里长嘅河坝。被站起来10公尺，再加上本雨水大，万澳街部分嘅路段呢就按样消失脱咧。站太哥讲啊，啲大兰还有一些段呢，不过街屋下呢马风有急事，外看家园啊，你就要先处理救济一下了。万欧街，你下来请一下蛛丝马迹，那个 visual 系松露果园，可能有一只蛛丝马迹问一下哦。太记有你啊？啊，来了。哇，来了！哎，太进来，真的哦，直接哦，是你。哎，谢谢，太进啊，很好哦，俺自家来吃的哦。梨子很甜呢哦，都是我们自己种的，自家种的哦，有机的，有机的啊，是没有毒某土的啊哈。俺那个请个万欧加骨头，你有尝过吗？哦，有尝过啊？你有行过万欧加骨头吗？冇咧。啊，冇行过啊？以前我爸爸行过。哦。太子讲，一趟老一辈嘅人讲过，万澳街亲家亲快行。自从大兰到东市嘅公路开通过后，就千少人行万澳街了。来到破片嘅时节，度到水利丰富嘅季节，太子呢将出来做观光大使。佢讲呢，东市嘅水利真有名，不过大兰嘅水利喺填土、留车土方面，咪唔会输人哦。那底部黑马街？底部喺新兴里。新兴里呀，哦，嫁接的。嫁接哦，哦，故说这个梨子海州得分青朵的品种，还有秋水、风水，还有新兴，哦，还有新世纪啊，那薯条啊，吼，青中药嘞，吼，那离种25年左右。啊，用讲迄轮那条薯条啊，迄青肉的，系嘛？无就搁较老诶，还有搁较老40-50年咯。哇，40-50年的哦，啊，那薯条要合胎嘛？较太喏，40-50年要合胎哦。叶片啊，吼，哎呦，规片啊，吼，同地迄个22年的个梨子树，那肉条拜之迄暗用哦，还有肉条拜。拜迄4田，然后种葡萄，然后葡萄采在种芭，当种泰，3档拢种泰，田方较无人种泰。哦，问到重点了哦。哦，故说梨子这3档5青豆，啊，你用要上的这料非是甜料提度中啊？那先生都像讲，这家无山啊，都那个种。一般嘅水利係種啲散檔項，不過站太子嘅先生25年前開始，啲平地就嚟試種水利，確定專業嘅技術，克服地形嘅環境。種出嚟嘅水梨又大粒又甜，家嘅先生過身過後呢，佢就13年來照顧一條水梨園了。哇，哦，很大了。很慢哦。很慢啊，慢慢撕。因为它很成熟。
会掉下来哦。对，因为它紧绷了，然后我们打开它就松了。哦。哇，大傀儡呢？那很太亮哦。它蛮凶呢。蛮凶哦，用蛮宽啊。日子蛮多啊，205天到10天。哇，要一年呐吼，会花200天呐。210天左右。哇，很久哦。哦。2个20天这样做得到。这样做得到。按细粒做包。按细粒做包。10块就要包起来了。像50块的大小就会包起来啊。这个第一次，刚才这个是第2次。哦，哎呦。我收起来，你讲你还听一拜的哦。哎呀，把它戴帽子。戴帽子。对。哦。它被阳光中途晒得黄黄的。黄黄的。哦，你看哦，那后背啊吼，那推的那第一包，哦，包起来，你就虫子就不会吃，有没有？哦，还有一次，还有第2包还有。第2包，如果包新世纪就要包4层。黑色的、白色的、黄色的，那个梨子就会白。暗浆有好吃的水梨，原来是要透过一层又一层的紫苔叶来保护。第1排嘅包装係為到夾本蟲嘅色，第2排嘅包裝係為到皮面本日頭曬爽，才搓成食水木漿，照顧起來食材多工，因為210日才做得熟成，故說水梨嘅市場單價高，合理哦。這台阿姊嘅狀態嘅新鮮水梨，都和站泰國嘅事情沒無限貼。萬歐家啲大蘭兩片嘅味覺都帶吞奶喏。你看馬連澳路啊，哈，上日條架，講跳個，要吹哎呦，要吹啊，哈。開始有風雷線，雷線係乜嘅？鐵線太條。哦，迄流浪啦，來，校長員講流浪啦。你看馬連澳路啊，哈，馬連澳，講究咧這邊馬澳啊，哎用講啦，錯，冇錯，我本身我媽媽嫁過來時，粗巧都土壤過來落去，我們家本身我撿土壤，兩本身嘅路，攏係牛叉路，攏10條路，細條嘅呢。佢掠下起咧，迄個柏油路，路橋擺這牛叉路，哇！你哋要經過時代變遷咧，係啊，你不卡是條錢係嘛？係本身土條錢。哦，你看哦，馬連澳馬歐家。啲萬澳家嘅夜市攤河，日下嘅路已經打好嘅，變做馬連澳路。對呢片向前行大約1公里，就同到我哋家下去過嘅大峽谷。呢條路河確實就係早期嘅萬澳家。當天嘅總比講啊，唔管係萬澳，也係馬連澳，都係來自原住民嘅話。其實有關萬澳家嘅資料記載唔係清楚，呢度愛了解一條小石頭嘅古土呢，喺度決定可以拜訪實行過呢條古土嘅展白名。唔過，我見普遍嘅時節，除咗係水利風俗嘅規則，咪係葡萄熟食嘅規則。哎呀，咱們國家太在當啲無限菜蔬，人哋無限嘅時節嚟搞炒，實在很排斥喲。泰國你咧下清無限係嘛？係啊，哦，面較真多，你咪我一邊貨學見出去。我去冰貨嘅係嘛？係，我出貨啊。你葡萄有乜嘅品種嘅名嘛？你對季風葡萄吼，你種葡萄按照1202嘅品種，顆粒大，但是它黑度吼含唔含糊。我比講，注意葡萄嘅把都較細粒，啊黑度都含糊。哦，故做得大塊嚟看冇？做得。來一隻。哇，有獎呢！這種葡萄，你太熟啊啦！太熟了。這是已經過了鑑賞期啊，你們這馬上就可以吃，是最棒的。那我們這都是自然天成的，完全不加任何的農藥。來看你個秀蘭同你救出來咧，加瑞士一撒一粒，哇，讚哈！我含甜哦，還有啦吼，冇油誒，唔關。然後直接拿起來，係乜雞？蝸牛，有冇？有蝸牛意思就會講啊，吼，
清甜人，冇药的，两种无农药污染，而且是安全套袋葡萄。安全套袋。跟观众讲一下，讲的葡萄好吃的地方，甜中带一点微酸，果粉越厚代表它的熟度越高。呀，蛋糕有只啪啪的吼，冇错，呀这果粉，故说呢吼，俺的树按用名一下，嘿，有冇？按用就清亮亮的吼，自然甜的，呀粉做得是啦。农款款一粉一喷，它的成熟度越高。哦，系按用看的哦。哦。站台高屋卡种葡萄已经有几下10年嘅历史诶，头摆咩师傅种香蕉。民国60年左右，农政单位辅导农民来转型，站屋呢咪将开始种杨桃。过后，葡萄嘅假使好，将改种葡萄。家下啲无限包装嘅站北梅，总算有限接受外地嘅采访了。佢今年呢90人死了，80年前呢就坐定橋嘅對萬歐家加到大蘭來嘅哟。阿婆啊，你卖咩人啊？这东西呀，东西哦。系啊，用咩来到两片啊？系啊，人做毛人啦，你想毛人练奥呀？我用手讲，啊，爸爸妈妈就世界这做亲好嚟讲，冇解款你啦，好啦，爸爸妈妈本唔注意嘅啦。哇，迄时节真经老了下亲无腔用咧吼。同款呢？你做得同我讲一下，你这个老条摆啊吼，对个万欧家有乜解记忆无？好，个万欧家吼，上一条街，落一条街，哦，啊个路过实实，讲起我。要吹，哎呦，要吹啊吼！开啊！要开啊！好顶啊，按车哦，我太巧个鱼咯，巧讲我做团体咯。啊，你做形容嘅人啊吼，迄用蛮用的啊，你记得冇？抢60几组，抢60几组啊！是2只太子。60几组是2只太子诶。啊，俺那个还大概比几路啊？700多组啊，700多million。你还真经咧流水席是爱用讲诶，系无？哦，那爱用啊吼，你迄时节啊，吼从董事加到大兰了到尾啊吼，迄粗胶诶无？粗胶啊，粗胶啊，粗到以上，落架就艰苦咯。哦，要蛮讲啊。落架我见睇啊冇溜皮啦。哦，要烧出去啊用啊！哇，刚刚讲巧来讲，是啊，我落架了。哦，落架咯。系啊，叫我剪起咯。系啊，叫我剪去。哦，啊冇联络啦。啊，迄时节啊吼，你炒了叫诶啊吼，炒几叫啊点半钟。点半钟哦，很上的鹅鸟会用白。哦，鹅鸟，鹅枪枪哦。鹅嘎嘎哈哦，啊就啊，妈妈爸爸撒有那拉的吼，啊就挺鸟头，啊就切炒过来的。哦，哇，那真特别一个习俗呢，讲贴鸟筒啊吼，一贴了以后，一个代表的意思就是讲啊。母亲都鸟，还有个贴鸟筒以后呢，就撒油那拉，所以老爸爸妈妈吼道别。爸爸妈妈撒油那拉。哦，哎呦也是，啊你懂事啊，嫁过来的时节啊，你老公会做嘛？哦，我嫁来5年，我头家讲，我攞天开公交，吓，做新娘5年咧就开公交，好啦，哎呦，快点开咗我讲。我婆婆講，爸，我頭一間唔好開咧，開門50邊強嘰嘰，強嘰嘰。強嘰嘰啊，阿婆強嘰嘰哎呀。係啊，開唔好錯啊。啊，家忙咗年種葡萄啊，一直田後就種楊桃，你望個楊桃講，好雜個，加死嘅度啦，你見白色。嚯，真贵呢，迄时节。係，啊就照大啲，2小，安尼照大。站北梅讲呢，这世界嘅杨桃假使果收入又好，不过啊实在太苦诶，甚至有一摆呢上爱歇困，骗人讲爱出国。嘿嘿，既然开玩笑讲啊，当初本人片加到大兰来，做一个快命嘅港中人。
阿婆，你加工的时间吼，还蛮好惊。啊，你转去啊吼，探亲嘛，迄行蛮好惊。啊，你几多些时间吼，养毛行嘅蛮好惊。我太空啊来吼，唔识，太空个来唔识。嘿，啊之后，找家将你啊爸爸调回来，就找家将你。哦，梦想好错哦。都爱做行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安尼叫行哦。挺好。哎，哦，还有躺起来啦吼，你替他来5些时间呢，跟蛮好家就渐渐的没落，就冇得行嘞吼。因为啊吼，那路啊平的路啊吼，做的视察的路做好嘞，很有意思。阿婆，啊你给董事这片亲戚用不冇过来啦？哎。只敢讲行安全咩？行安全大家看冇到，太需要讲绿线。绿线係乜嘅？鐵線太條。哦，係流浪啦，香港人講流浪啦。節目一開始，我哋就講過嘅，萬澳家包括山路，還有泰安海嘅河壩梯。開潮嘅時節冇水，就行河壩；水太嘅時節呢，就像張伯美講嘅，要靠流浪才做得過河壩哦。就因為路場實在太危險嘅，故所啲頭擺吼，當時有錢人嘅模樣啊，絕對唔會加到大蘭來嘅。雖然以下啲大蘭已經看唔到萬澳家頭擺嘅樣嘅，唔過張伯美講啊，啲當時嘅片係留下頭擺嘅樣嘅。天定日嘅先生呢，假如來到一個水里嘅，記得呢當天無限出貨，假如啊，我看唔好就留佢條聽數一下。燃料大吼，有乜該防法，不會閃到，有冇？这个要常常做，哦，常常搬啊。就像練身體就要啊。对。那你早搬的话，很容易闪到。很容易閃到，你看我剛剛已經好像有一點閃到的感覺。哇塞，這個箱子最重了。我甜嘛？真甜嘛！大姐你好，大家好。同啲份講下班喎。我你講下講嘢。同啲下講嘢喎。好啊，你坐下來，坐下來，邊做邊聊。哦，太姐啊，你嘅骨頭啊，吼，蠻 OK 啊。有行過嗎？有呢。有呢。以前哈，俺老公開恩進哈，山上種柑嘛哈，恩進用開哦，用開，俺哋要塞標，你裝扮嚟塞標，啊個上面就塞落嘅咧，一段一段，我是攞牛都行過啊。喺牛上班，是咯，喺食草，食草啊。係啊，你是行塞嚟。哦，人行三條路，呢個牛誒，行乜嘅？行順行嘅嘅，順行嘅嘅啲天嚟哦，有呢個牛拖。係，穿過雨水行嘅橋啊，嗬，一牛啊行。哦，嘅雨水行嘅橋，嘅牛都在行上去食草啊喲。係啦，帶上去種。這個骨頭幾重啊？哦，這橡皮哦，其實行上呀，可能有2-3公里。一共2-3公里，你看無啊，行到哪都無咧啊！但你看，以前的骨頭吼過橋下咧隱形古道，哦，隱形古道，那邊行。雨水行嘅橋，嘅牛都在行上去食草啊喲。係啦，帶上去種。啊，嘅牛哪邊來啊？出來啊！俺哋廚房大家冇人用嘅。哦。做甜，做甜。哦，還比你甜。哎，看那鴉片青島迄果園啊，以前迄甜哦。以前四田，飼料都未種甘蔗啦。哇，你邊有種甘蔗哦？係啊，你秋田種甘蔗，今日多年上下。係哦。土屎娘家妹都係上下。你董事啊，好種青島甘蔗，那邊有你有資料邊買甘蔗冇？啱冇，啱萬家來，萬家來，啊萬家來。但係咱老公係對人啊，萬家來呢。你老公先，你老公有資料邊買甘蔗？係用大人去啊。哦。一山行就種果嘅，種其他都係種柑。按兩下就條路啊，做公司啦，前面做到。
伊咧带田王啊，要做公司喂，做公司啊，就搞派一改，拍错开，割错开路。哦，做公司就是大家大家维护嘅知道啦。对。哇，根本要用糖都焖出来咧吼。第位还有马啥韩国啊？嘅骨头，芒果家，还有银韩国嘛？真多啦，抓嘛韩國，还是有韩國嘛？你當然抹行哦，一兩散晒啦，你下做些散唔要韓國。好唔怕眼你。行較多啦，你行較多。中四嘅4年啦，中四太太攞嘢3行啦。哎呦，家園嘅運氣當好，一來就滿足人了。你哋阿伯未記得話，互相比較，乜嘢行慢歐嘅行到較多，實在千得人吃。其他子呢，因為趕定要出貨就唔開，佢就向人拉嘅嚟聽數藝條嚟收機。原來啊，慢歐嘅就啲吉普卡嘅順行，行過多兩下呢，佢哋係保留定留一條骨頭有關嘅老東西哦。就得係種田下啊，睇出哦。以前係主人嘅泥轉木。哇，你看鬼片咧，後背嘛係啊，奶轉木啊，冇錯肉就辦。啊，有以前嘅石標。哇，哦，你下哇，這用那個奶錶帶下，你沙標係奶錶嘅沙標啊？按以前嘅呢條路嘅石標。啊，你講嘅盲口加嘅沙標嘅，哦，錯。啊，用咩留到那邊啊？捡嘅東西啊，留起來，本後都係係。唔看，吳大哥椅子底啊，吼，你露頭擺嘅東西，盡量可以留下來，保留下來。你這樣啊，吼，係你從古到都真清好看到嘅啦。啊，你講你奶轉餅，吼，你母嘅係做乜解用嘅啊？以前貨房嘅咩仔，用牛啦，用豬啦，用雞，用鴨啊。以前啊，吼，吳媽媽有講過啊，當時叫嘅牛嘅啊，吼，帶奶味再帶啦，有地位啊。帶你見嘅地方多。哇，你今日嚟去看一下哦。哦，那駱駝擺嘅牛啊，吼，帶到嘅婦用飯咧，你下看得到咧。冇聽過呢。你買是冇肉咧，係啊，要嚟做倉庫。哦，你係倉庫係嘛？你係做倉庫冇用牛嘅啦。無屋呢條片已經生發了8多年咧。吳太國嘅阿爸呢，頭擺就喺啲古土口種甘蔗，買本啲慢歐家來來去去行路嘅人，就做啲第一講，頭擺呢條古土要結鬧熱啦。吳太國講，慢歐家啲921太體同嘅時節，千上當路團體咧。無嘅貨房未窮樣，啲921嘅時節未輸到順爽。啊，按你給無行嘅食材來講是921嘅時用嘛。啊，你新別嘅。你係新嘅別。係，舊嘅別嗰啲曉，你看到你係話原貌。上面咧是唔講嘅921時節吼，別要別開來啊。冇，別啱盤下別嘅。哎呦，真緊嘅清盤咧。金盤哦，暗盤嘅錶哦，就是錶別過來，然後那邊也有，哇，你可以看清楚。手揪得嚴啊！手都做啲揪動地位，哇！雖然老貨房有啲會廢鐵，不過呢，因為係服侍祖先嘅地方，未為到留下921太體同嘅見證，故所單槍略略嘅讚歌，冇完全反歌。就啲墓碑嘅後院，還服侍一尊留慢歐家有關嘅神明，也就係慢歐伯公。呢條片我哋發現一件當神奇嘅事情，啲當時呢片大家都會寫慢歐，唔係慢歐。冇睇過講啊，也就係對原住民嘅話翻譯過來嘅差別。其實呢，講嘅都係同一條古土。好，向伯公祈求平安過後呢，我哋聽聽去踏上一條慢歐家了。哇！你家今年哦，多咧，你骨頭幾重啊？哦，你上面哦，去一行上嘅可能有2-3公里嘅。你講2-3公里，你看冇啊，行多啲都冇咧啊，行退啊。你這是保留落嚟，做以後啊，減少用。啊，你買咗3日多個路，再講大馬家講嗰啲嘢。哦，呢度下行，大馬人嘅行嘅路。哇塞！我哋原來差唔多啊，保留這些。哦，按用哦，唔看你觀眾朋友，你下眼能看到呢一隻啦吼，現在真緊駱駝擺骨頭，唔看同啲去殺標，係喲，我當然啦，看下，來啊！看兩個，可能以前係倉庫，駱駝擺倉庫係嘛？兩下
了朋友的话呢，以前的这条路的新路做的6间年的名，哦，最早啊，你在表最早啊。哎，你后尾发现哦，私下无够用啊，万欧路街下端呐。你最早的话呢，公所吼来写。哦，公所写咧，你也免人本地菜，用本庄人写，你公所写啊。我那边有7000元，相符哎，有你爸爸吗？有，拿爸爸。吴阿仔，你爸爸。哎，错。哦，那其他相符的嘞？叫做阿伯叔公。阿伯叔公。叫做叔公阿哥。相符的青豆呢？哦，你的名呢？我冇後生人啊冇，你冇哦，你幾位呢？啊，第二個你邊個裏面一行係橋呢？哎呦喂，還有2面哦 ，A B 面一張2面78元，78元哎哈。7月18號，睇個面哈，可能做了幾十年吧。哇塞，馬上人捐款剃豆呢，相符的。紅瑞啦，紅瑞，但還有看一下那邊，看山下道路改善工程樂捐芳名，那從前那邊呢，然後迄個拓寬工程，那迄改善的啊，哈。錯。很久哦，這檔口蠻有效哦。吳阿嬸，你迄個二伯，哦，吳阿仔，你阿爸爸，13000元呐。你真經會保存下來啊！吼，你真經迄老條擺邊位，你迄賣一隻歷史的見證啦！吼，對那年你蠻好加一個骨頭啊！吼，一隻改善啊，還有一個歷史的這個痕跡，這條邊。毛木一間細細的倉庫保留的萬奧家相關的資料，真見當有時髦。第二片呢，我哋又發現呢萬奧家T40名嘅哦，寫嘅係萬奧。毛太哥講呢，早期冇同一個寫法，大家講好就好，音法差唔多，大家聽嘅時，哎呀就做得嚟啦。哇，胡大哥，繼續行啊，我要行邊嚟？我帶你看誒以前嘅古道吼啊，過橋下嘅隱形古道哦。隱形古道，那邊行，那邊啊。哎，慢慢行哦，小心慢慢走。哇，某兄弟還有一條隱形古道哦。睇咁橋下。等下落去哦。好，一山入來。哎呦，嘿嘿，哇，爬到火巴帶下呀！哎呦，也有係那條古道呢，竟然行水路嘅。哎，大家先意行哦，冇落去架落機器荒廢哦。胡大哥，有樣冇樣啊？即係吼，原來適當因發落河，中間用火力控制。但係個地流下咁，你適當吼。即係以前古土有冇？為了防止嘅做開水嘅時嘛，打不壓地，所以做適當帶落。哦。這是流落河嘅，這適當吼，以前是用嚟一條下係圓拱形啊。哦，拱形呢？拱形啊，你特別要保留啲啊，你用個鋼板，用個水泥鋼板。唔該哦，你下吼係一隻方形的、真完整的一個橋，水泥的一個橋。以前的橋用石板石標，沒石塊哦，石板哦。石板鋪的。它一段一段這樣砌起來，做法嘅話呢，這個南條糯米橋差唔多。哦，老糯米橋差唔多安用的吼，唔過係用石標砌啦，吼，應該用砌貼起來。哇，時代變遷，真年輕家吼。佢以前嘅橋無耐再橋。哦，無耐重啊。無耐橋，你們講過你下橋。哦。再較多都唔得。就查都得是按有。哦，那精品资料到 V 啊，后就看到一张时代的变迁对道路的改变啊。对。哦，那精品，哇，冇想到哦，根本也哈还看到那隐形古道。你啊都得去行真正的古道了嘛？好啦，帶你嚟看。嚟咯，開始了哦。佢們一家運行古道嘅方式有時把冇共用哦，冇唔錯，就係人家看到嘅。呢個後生誒，竟然按輕鬆坐定踩上去哦！
一条当家嘅产业道路啊，就会头摆嘅蛮后家。因为今日木棒妹爱听听挨着向下去山方，考虑到佢嘅世事已经到嘅，故所将会出差嘅。嘿嘿，你下本我已经吹穿到了。看有办法，去到看到嘅本体的地方哦，冇办法是走到我们能力能到的地方，这样这些俺的宠物高度紧的精神。下来看一下，了解海哦。哦，吴妈妈说下来看一下嘛。哇！哈，那记住啊哈。哎，观众朋友有看到吗？嘿啊新葵涌啊哈，系啊。要带下去那边啊。哇，哎，要不看得出来哈？有没有很像水冲过的痕迹？可见啊哈，俺的总是那边闪啊哈，雨水冲刷，然后石头互相撞击，跟沙条啊是变起来。多嘞，都跟某路的地方了呀。我跟你讲，里面是个大悬崖呀，一不小心是冲本宫嘞。那记住啊哈。哎，观众朋友有看到吗？嘿啊新葵涌啊哈，系啊。要带下去那边啊，那两个东西嘿。东西啊，东西。哇，很像的一个画面，你看梨子系园，啊，你做下演嘿。中间这些俺的董事睡够眼啊啊，你哈，做下石头段，呀吼，个银行的路啦，石头结的一段段啊。问题吼，有讲做公司，做公司，嘿，按是讲伊半年一摆咩吼，你好啊，你下线你做下来，拍一家不拍一家了，割错拍错，慢你从一枪里来安尼，本年行。你按用讲还是低的啦。之前然后俺这个仓库底部啊，有看到一只병诶，当个游下个改善道路跟乐捐啊，乌爸爸吼捐最多钱呢，哦，还有啊，你看那肉条拜啊吼，他家自发性维护那条骨头啊吼，骂啥发起诶，了，俺冇嘛清楚嘞。你清楚啊，就是你们乌家发起的啊，对啦，因为给捐最多钱啊，一定也给发起的啦，哈。你有看到？啊，你有看到？哎，用会看到直接就放在门旁边啊。哎，俺那个仓库门大开了啊，俺就看到哎，要档狗要不用的档狗有下尸，俺就拿起来看，哇，是宝哎，嘿，古董哎。木棒妹去睇下想象一下，由马高路上咗石头路，过后呢，路面再黑头嘅，就係頭擺嘅蠻後街了。而蠻後街吼實在真假哦，喂，大家要啊，行一下呐，仲會感受一下羅祖賢當年嘅辛苦。虽然啊，虽然咧下呢，俺那个产业道路啊吼，收好咧，啊唔过，对啊吼，行起来，把轻点啊，轻难行，俺那从之前然后从一个小货车上来的时间哦，差一点爬不上来。还有嘞，看到那边这个一讲哦，整个东势伴随我的喘气声，观众朋友慢慢欣赏一下。哦。啊，还有啦，吴妈妈，你跳前然后有同俺讲过有一只茶亭做得看，系嘛？这是跳前嘛？哎，这了平平了这茶亭。还有平平嘅咩啊？夹夹去看一下，哎，来到了平平的地方啊，吼，要讲嘛家啊？平平是了有凉亭啊，有特别凉亭。人土生哦，迄讲过里大兰吼，啊，两子有茶些，就茶不能写，嘿啦，淡吼。大人过来啦，啊，两过去嘛就啦。还有吴妈妈，俺这茶亭那边啊，用看出去，哇，规片平平的啊，这边那边，这大人，哇，大人，哎，顾总，你看俺资料在茶亭那边啊，哈，一片做得去看个东西，哦，那边大兰、左兰呢，顾总，那茶亭迄剃狗的地方嘛，嘿，剃狗，两档，嘿，两档，哦，你讲两档啊，吼。蠻後街行到呢，還蠻行到面哦，還做得繼續向前行。不過因為沙下嚟嘅路嗬係落街，再加上路面越來越黑，又濕又跳，呢度安全。冇睇過經驗呢，我哋用行嘅，喂，睇下生意到嘅哦。俺那個蠻後街骨頭咧，俺哋有發現遺跡是那邊。吳媽媽，那邊肉條擺嗰個沙崩嘛？
应该黑啦。来一下，不容易大块看一下，你看，要削头结的嘿。削条鸡呢，吼，胖的削头呢，你啊吼，哎，你改脚头啊，脚头掰啊吼，哎，抹了就烂，要散开来。哇，真劲啊！胖削，哦，你两个削头胖，哎呦，哎毛啊，按我按的哦，你要十二啊吼，一态度啊，哎，五公虫啊。一两度拆好了只有5公虫，一般太就无诶。哎呦，你都非人家讲那么细。哦， 20个就是话，因为你讲啊吼，为养有5公虫，内皮啦，哎，啊5公虫是该重现啦，哦，是重现，哎，啊其实我做一两度做上树的以后，哦，啊无这个厉害呗，5公虫嘛会死啦，哎，两个内是要较皮啦，较皮的呢，才有重现。哇，哎啦，啊发生5公虫啊呢。嗯啊，配位唔看无，只你我山上较无呀。观众朋友，俩哈呢，你看条前啊，吴妈妈同来讲啊，俩马该胖胖呢，国语叫做就是松松脆脆的，你看手指破大石，嘿呀，有厉害冇？真劲胖胖的，你看那底部亲像奶的，强用的。哦，双胖哈。哦，故说俩，你看那杀条啊，吼，变体以后啊，吼。所以变一个奶，变奶以后呢，那土地啊，吼，真青皮啦。青皮的意思就是讲啊，吼，俺哋就很肥沃，种那个梨子啊，吼，土地有个蜈蚣的丝，还有个梨子吼，青苔。俩骨头当狗诶，所有的水果啊，吼，用在上到暗后呢，可能啊，吼，老俩胖胖的杀条有关系。大家员唔好变古变怪咧，认真地位呐。慢后街一路上啊，都充满惊喜，石头轻松。经过风化过后呢，就变做轻有养分嘅奶。难怪两片嘅果子树啊，会上到暗好。好，大家继续向前哦，看下系咪做得寻到变态的季节。那有东西呢哈，哇哎，大家会看得出来哈。有没有很像水冲过的痕迹？可见啊吼，俺们董事那边闪啊吼，你看，那有奶啊吼，有沙条，那沙条会碰沙，雨水冲刷，然后石头互相撞击，这沙条然后是变态的，整个山一直这样子软化跟松化，不错，就都可以看得出来。开艺以后啊吼，那会不会规个蜡同你救出来？啊，好，哇，继续，看下伊。不好走、哦。头前嘅路越来越唔像路诶，草咪上到越来越多。就呢一个时间呢，家园发现龟太片嘅水梨耶。莫太哥讲，慢后街嘅秘籍呢，就喺头前了。多咧，多跟某路的地方了呀，要紧绷啊，紧绷了，镜头了，哎，对。哇，摄影师瞪眼一下哦，哇，某路了呀，哇，那下去的平拱哎，哇，好陡啊！等一下，出去！我跟你讲，里面是一个大悬崖呀，一不小心就冲平拱嘞，因为很多料被这某路了。呀，本来是毛太短了，哎，啊，银行的路，这个产业道路两走起来哦，啊，雪都给叫过来，叫旋盖路，哦，顺着路势，一直冲，哦，啊，结果是落差就进来，哦，落差越来越大，哎，哦，因为有水啊，哈，从来这平拱这它就是落差越来越大了，啊，两个内节唔要讲松，哎，本身呢泥土啊，哎。就有一点粘性，黏，哎啊，黏是如果水较多吼，它会变软。哦，紧改紧深。哦，所以促成了落差大过。啊，古时候你看料片呐吼，土地咧跟土质还属于跟黏的奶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种的植物会不会跟这个土地啊吼会有关系？比如说不一样，某 Q 用奶，然后种的水果就某 Q 用。哎，两种啊，一般种啊水较亲近的那个果树类，像是梨啦，甘啦，
它整株的根部，它有个洞根，它那个洞根会吃土，一直吃下去。主要那根根一直会往下扎，对，旁边有小根这样往外插。哇，你看，古种矮人选择为什么要在这边种梨啊，或者是柑妹啊，吼，蛮有其的道理的吼。啊嘞，是固量的美，水土保持。吼，好，你看那钢条啊，吼，来同开家来看一下，有没有？整片抖的，哇，乱七八糟的，好恐怖哦！清电呢，吼，要这矮人的梨子树啊，梨子树会属于个生根的啊，吼，古时候种在啊偏工荡狗啊，吼，蛮清厚。保持它的这个泥土，这边呢是有保持的，没有保持的，土你的快。现在摄影师要小心了，因为我们要往那个树林的这个很斜的地方呢往前进了。来，让我把树枝掰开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是180公分的摄影师啊，不好意思，俺们总部高度景呢，今天然后会突平油啊，吼，坑洞俺们的极限，对哈，你看带哈，同时那个。种梨的那个纸袋啊，然后放在这边呢，可以当施肥用。然后下面这边进去，哇塞，已经没办法往下走了啦哈。哇，古时候矮人个固土，然后加固土啊，吼，这行都料飞嘞。我在老个管中品油啊，吼，往前挺进5公尺好了，来探一下路。哇，条件今天冇路嘞啦。哇！廖飞按有做得看出来啊吼，条前吴大哥有讲过，个水一直冲啊吼，这边只剩下一些大石头，旁边的这些泥土都已经被冲掉了。这边刚好有看得到一个这个水路的河道。哇，怎么办？观众朋友，还是然后本来冰了一下啦，要进行无路嘞，这行都了，好冇？经过木北梅到木太哥天树带路，来到总算行到万澳家嘅面节。早期嘅先民还有张北梅做信仰嘅时节，就会对这片行下去，再过泰安海来到大兰嘅。今日虽然路团体咧，摩托在向前行嘅，不过万澳家嘅体验算系当万年啦。好，大家呢就出彩落山了。从这样子看下去，一路下滑就可以知道我们到底有多陡了。它是要保护果园啦，你看它都沿着果园跑。小黑，谢谢，拜拜。哇，你看，哇，好帅哦！对，我觉得有可能嘞。好帅哦！跳过来，跳上来，来！哇，差一点点跳上来，有啊！来同你讲啊，来从古高都尽量哈，坐在货车斗后面呢，唔可以同胎给他告啊，哈，要来经营一站很难得的体验。你看，100年修得同船渡，1000年修得后车斗。今天大家就是有缘分，可以拍到这么漂亮的东势的景，大甲溪也拍到了，而且呢，卓兰那边哦，马昆豆来清平的个火巴田，努力昆豆嘞，有没有啊？吼，哇，我有一个感觉，就是大家的缘分真的很浓，而且呢，我们可以一起啊，吼，来到那闪朗变拉贡，要来提防啊，昆豆暗角的景色，干虾宠物高都景。20嘅全部高多前，挨到青岛嘅60年前，当时老大人嘅乡亲来往重要嘅古土万澳家。虽然讲呢条古土冇乜嘅重要嘅功能咧，早就已經功成身退，咩早已經消失喺地圖上方。不過，這段先民設計呢片大變生活嘅歷史，總唔得本人唔記得。全部高多前，下禮拜再見。